王爷，三天后我还会再回来的，到时候我要你亲眼看见你的老婆在我的胯下呻吟。滚蛋！当家的，咱们把这个镯子当了吧，我再去寻求哥哥，一定会凑够三十两的。不用，不行，这三十两也可是，这是三十两，若不是三十文，三天时间不会够啊。让我来想想。在这个时代，我到底可以凭借什么来挣钱？哎，对，我在现实是还有余当。有余当，三天打鱼卖鱼，应该还有余钱。卖鱼喽！卖鱼，新鲜的鱼。卖鱼啊！廖才，你来干什么？长兄干什么嘛？我呢是来收卫生费和管理费的，拿钱。钱三天之后会还的。不打。钱呢是小事，我呢还就是想把你这个鱼大，等你咱不上钱的时候，我才有机会还你老婆呀啊！你凭什么撒我的鱼？就凭你这小子这么长时间不开张，还居然占这个摊位。廖太，你他娘的还真无耻！站着茅坑不拉屎。这个鱼档现在是我的了，给我砸给他！谁敢？李有才，你要是敢动我的鱼档，我会让你死得惨不忍睹。你信不信？我现在就举报。报官？哼，报官有用吗？啊，王宇，我劝你现在别挣扎了。你卖这个鱼，能挣几个钱呢？三天后，你要是还不上钱，这个鱼档。可就是我的了，半天之内就能还上你的钱。你他娘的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 啊！你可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！入秋天凉，鱼可不好抓呀。等你还不上钱的时候，舔着个脸跪下来求我。廖太，我要是还不上你的钱，我就不在这儿卖鱼，你就等着收钱。不干。好，那我要看看你有什么本事。走。那不是王宇吗？怎么在这儿挖起草根来了？肯定家里断粮了呀，多一个人吃饭，多一个碗。败家子儿，怪谁呀？王老爷给他留了那么多家底，全让他败发光了，真是活该。味道对了，就是他。哟，王宇啊。你家断粮了，啃草根吃，自己都养活不起，还挑媳妇儿呢。三，你来帮我挖它，待会儿啊，我给你分一些好处。什么？我王四海虽然也穷，什么时候还需要你分草根？哎呀，我分你的不是草根，这叫鱼腥草。鱼腥草？啊？什么玩意儿？我劝你还是拿个破碗研成乞讨吧，说不定还能分几碗饭吃。哎，叔，小雨，来吧，来，我来吧。哎，谢叔，穷鬼饿得挖草根啊！我看你什么时候能吃上小米干饭？小孩，少说两句。就你这样能抓到鱼？就看着吧，啊。你看，金龙鱼，我操，发财了，发达了，这都可以、啊，哈哈哈哈哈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，你这也太厉害了，这种草能养到有这种水平？那当然，走，叔，好嘞，小美人，你那个窝囊废的账就好了。你胡说！夫君他只是去县城里卖鱼了，不回来的。你别乱来！像你一样，早就被人砸了。那你呀、啊，
三番两起到上下，今晚陪老爷我入洞房。孟凡，你这是私闯民宅，我会施压暴你的。好、哦，你去啊，你去呀、啊！在这个州，我刘有才说一句话，还没有人敢吱声。来人，把他抓起来！别过来！小美人，败家子他都已经跑了，你还死心塌地的干什么呢？伺候本老爷我，不好吗？啊！夫君只是去县城还债了，他会回来的。你别乱来，你要是再过来，我就跟你们拼了！快，逮住他，逮住他！放开！住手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放开！住手！有才，找死！王宇，败家子，你还敢回来？今天你要是还不上钱，我可就拿你老子真钞来换。刘才，你欺人太甚！说好了三日为期，可刚刚过了半日，不就是三十两的银子吗？谁还不上？你小子还真能捕到鱼，你以为？就你那鱼篓里的几个破鱼能值几个钱？哼，那几个鱼是不值钱，这个呢，你看看这个值多少？金龙鱼，那个来着，关你娘的屁事儿！我想从哪里弄来就从哪里弄来，你就说吧，它值不值三十两银子？算你小子有本事，不过我告诉你，就这条鱼最多只能抵你的一档，够！放娘的屁！刘有才，不要太过分了。这些鱼至少值三四两。他奶奶的！本老爷我来讨债，你们这些泥腿子在干什么？你信不信？本老爷我一句话就把你们关进新疆大牢！刘有才，你以为你是县老爷？说穿就撞人呐！王宇是欠你钱不假啊，但这鱼你也看见了。如果你再欺负王宇，我叫哥弄他。废话，敢跟老子耍横，你信不信明年夏秋收粮的时候老子提倒十次。提倒还心浪费的王八蛋，收粮的时候你们刘家村都两次，我王家村凭什么只有四五次？就是都溢出来了还不让我拿回去，都进了这小丽的口袋里面。你要是提倒十次我们就不纳粮了，这话放着把他们弄残你。刁民，你们这是刁民！我可是朝廷里子，你不对你最差的，你敢动老爷我？你信不信县太爷把你们都流放从军？刘有才，你是不是认定今天吃定我？没错，本老爷不认账，你这个债就永远还不了。不服气的话，咱们去衙门。你是不是今天就不讲？我就是不讲理了，我是要人有人，要地位有地位，不过你嘛只是一个败家子。败家子。你敢欺负老爷我？算个屁的老爷，你就是一个不入流的小吏，乡亲们不敢打你，我一介童生打死你。你们还在这干什么？给我弄死他。玉家子，说呢？我对三十可是从渡边军退的，大虎二虎从小跟你们这几个人还不够格。王嫂啊，哎呀，求求您别打了，哎呦，撞死我了！你的债不用你还了，放过我行不行？那你说这鱼值不值三十两？对对对，买个东四都够了。那这债能还清了吗？能还。借据，带上你的鱼，都滚！以后我要再看你欺负乡亲还有弱鸡，我就把你剁碎了换汤。是是是，你们还打算干什么？
李子，我们从来没有受到这样的欺负，要不带人打进去？不，他一定算什么？倾家荡产，老爷，你敢不敢做？当家的，今天的事，谢谢你。我在想，我要是真的被刘有才羞辱了。 我不死了算了。你害怕了？ 不是，张家的，我没有经验。听说，你会很痛，你可不可以轻一点？我们已经是夫妻了，女人都是要经历这个过程，我们还要生好多好多的胎。张家的，你说什么？ 不要再叫我张家，你居然夫君，好好的。